兄弟们，这台车有个奇怪的毛病，你看，我现在打火，听到了吧？发动机里面有吹口哨的声音，但是我一拧开这个机油盖，哎，声音立马消失了。你知道什么原因吗？这种情况你不要去考虑什么皮带，也不要考虑什么张紧器，更不要去考虑什么发电机的轮。其实咱们车上有一个零件是很多修理厂都不愿意去修的，因为它特别便宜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就是它。叫曲轴强制通风阀，咱给它拆出来看看，它没有螺丝的，咱们用手给它往外一拔 ，OK， 你看这就拔出来了。然后我们把它拿出来看一下，好，你看它这里有一个卡子，拿个钳子把这个卡子给它取下来，好，这样就能把这个阀给它拔出来了。OK， 拔出来之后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哇塞，看到没有？这里面全部都是这种黑乎的积碳。把这个通风阀都给堵死了，难怪车子会出现那种情况。那既然找到问题的原因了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先别着急换，省得白花冤枉钱。它其实就是一个单向阀，一头连接发动机的这里，另外一头连接曲轴箱。如果积碳太多把阀门卡死的话，那车的就会出现刚才那种情况。接下来咱们来清洗一下，看一下问题能不能解决。找张纸巾把它铺在地上，接着拿一瓶清洗剂把这上面的脏东西都给它清洗干净。这清洗价到处都有，网上有3、5块钱一瓶。这个曲轴强制通风阀又叫做 PCV 阀，它是将曲轴箱内的废气引入进气系统。当 PCV 阀损坏的时候，内部的真空负压会导致曲轴油封被持续吸入，从而产生吹口哨的声音。好，你看这个通风阀就已经全部清洗干净了。找一杯水，咱们来试一下，看它洗通了没？看到没？已经洗通了。那接下来咱们把它安装回去，看一下发动机到底还响不响。装起来非常简单，把这头先给它插进去，把卡箍也给它固定到原来的位置 ，OK。然后把另外一头插进曲轴箱原来那个洞里，往里一按。好，现在前面的已经全部装完了，接下来我就上车打火启动，看一下问题能不能解决。哎，老铁们，要是一会儿问题能顺利解决的话，记得给我点小心心支持一下。来，接下来就是见证时刻的奇迹。看好了，3、2、1，走！听到没？吹口哨的声音没有了。走去前面看。来，你看，机油盖没有拧开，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很简单？个儿小，每天学点贴纸。